老表们，又是一小锅葱姜蒜爆香，来点我干妈做的辣椒酱，嘿嘿，竹蛏、大海星、面包蟹、梭子蟹，简简单单一小锅，搂它。来点料酒、香菇、老抽一定要放啊，上色。来上一桶82年的女儿红，来都来，给大哥点个双击，加个关注。